媳妇儿，这眼瞅这儿大，那不大，这儿，哪儿啊？这个打绺子，这那个个，啊，这不带大的，你信不信？你试试不就知道了吗？哎，就这个三秒别把酱缸撅漏了。我这只三秒就大。你这个不带大的，你就你看看，就你这眼神，你看看。嗯，我不会挑啊，那啥样大呀、啊？大苗的，就是苗稀了的大。就这个，你看啊啊！信你，我都信你的，我可真是。你有经验呢？妈，你这这大不大？啥呀？你给挖折了？这个是大，还挖折了。别删，你还不用那身，你瞅瞅，都挖折了。要这俩？那个半拉的不能要了，沾上泥了。走吧，咱俩上那嘎挖去吧。哎呀妈！得了，耗点冲得了，媳妇儿，走吧。下回回来没准园子里就焦绿的。看来还得铺路上去。嗯，这也是小葱啊，韭菜呀。这下点雨是真嫩啊！这回我看了天气预报，五一就老暖和了。五一开始就老暖和了，等会儿让我上去。不用，我从这边上就能过。行，咱上车吧，快！哎呀妈！哎呀妈！哎呦我的天哪！哎呦我的天！他是胆儿大。这骑着车也真行，哎呦妈，哎呀！哎呦我的天哪，真弄啥？你也真胆大！我那边是弄不弄啊，就停这儿了。胆儿不弄，胆儿真肥呀！啥呀？我这市区的，我怕啥？行，我这就奔着西弄这道来的，就奔这边来的。哎呦我天！慢点啊！嗯呐。哎呦我的天哪！行，回去吧。哎，生日快乐啊！行，明天好好过生日啊！好，明天就少喝点啊！行，嗯，好了，走了啊！哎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四平大胖。我媳妇在老丈人家是炫饱了，炫饱了就开始睡觉。我中午这一顿忙活，啥也没吃呢，这胃里空落落的。晚上我得整几个硬菜喝点。中午这宵酒也没喝上。这不坑人吗？起来做饭了，起来，起来做饭了。太多了，老头也疼。大劲儿，滚成一排，看咱这锅，主食不干了，大肉、葱姜、干辣椒。来点东北臭大酱，海鲜酱油，来点十三香，来勺白糖，来点味精。盖盖炖上，头一次吃这玩意儿，超好了啊！放点十三香，来勺盐，放点老酱油，来点老陈醋，
花子蘑炒白菜馅子。酱焖溜根儿。从老丈人家回来，简简单单吃一口。素炒花子蘑，炒大白菜帮子，酱焖溜根儿。这小馆儿让我干成海兔了呢，这。来个蘸酱菜，中午没喝上，晚上补上。整个大绿棒子配人参酒，开灶。尝尝花子蘑。跟老丈人家中午没吃饱。菜你做去，菜你拿去，你别跟我说不硬。我拿那些菜都吃了吗？那你也没做呀。明天老丈人过生日，您是给整的过生日的菜，是给别人吃的。我这个舍己为人。差那口吃的咋了？我不差。网友又得说了，你平时吃的比那样都好。明天难倒厨子了，厨子一瞅是啥玩意儿。他们不像你，东西非得做多好吃，差不多就行。够数就行。十多菜。这超大劲儿了，小馆儿变海兔了，但挺好吃，行啊，起了一个多点儿，我尝尝，放两管辣根儿去，这辣根儿说实话还真没有那么辣。咋的辣了？那我是没那么辣呀。那我把这事儿搁的少。你那蘸啥太多呀？啥还不如葱或者香菜蘸点饭这些。哎，这柳根儿指定干呀。又一路味儿。中午那丁棍儿肉质比它好，说实在的。尝，这不有小刺吗？是啊，这玩意儿有小刺不是？屁股上没有，胸上有，你就整根缩了，这玩意儿哪有上人家这里去豁了的？哎呀，刷。喝点小三篓子，挺好吃，是挺好吃，颜色不怎么好看。那这也是活的吗？不是新鲜的吗？不是活的，是新鲜的。新的。它这里这玩意儿没有啥需要我说抠的吗？这都是吃的。里头都是籽。哎呀，跟老丈人家没喝上，回家补上了。来条鱼，来个带汤的。哎，这玩意儿老好了。你厉害呀，这还几口秃噜就秃噜进去了。吃这个可不能装杯啊！这刺比鲫鱼瓜硬，冷水鱼。吃鱼不吐字，一般人比不了我，别模仿啊。这花子蘑是滑溜，没啥味儿啊。
大白菜水了吧啥，这菜得搁肉，肉都给老丈人拿去了，我一口没吃着。整大了，嘿，辣哭你，多多了多了，辣哭你。这怎么还有虾须子呢？今天没都大虾呀，一口没吃着。嗯，哎。哎呀，吃点干豆腐，整点香菜。关键是这玩意儿，我媳妇亲手薅的。那是挖的啊，那是用脚挖的。好像没太洗净呢，指定你没洗净啊。这不你自己洗的、啊？我洗的啊。你一天我发现啥都往我身上赖。完了，没洗净啊。我不说了吗？你那肚子咋的那回事？你就吃吧。你说咋都那回事儿，还得让别人猜去，是怎么回事儿哈？哎，嗯，这是黄瓜都雪皮了，白雪，白虾那皮了哈。雪不雪都那么回事儿，哎呀！整个小盘子也扣扣。我告诉你，因为啥？因为今天没有那个小水萝卜，但是我跟你说，就这个大脑瓜，还有老丈人家这葱，这是真够劲儿啊！老丈人家地里这葱咋这么够劲儿呢？不是老丈人家地里葱够劲儿，是农村的葱都这样。嗯。二舅家他也这样。哇、哦，这葱太好了，这葱，这个大脑瓜呀，这硬实。哎呀，今儿个媳妇儿你都不用蘸这酱，你吃这酱溜根儿，哎，这就中了。小鱼酱呗，相当于吧。肉质细嫩，酱香浓郁，嘎嘎的。嗯，太棒了！来，朋友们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从老丈人家回来，能这么快的整四个菜就不错了，朋友们。今儿吃八个菜呢。啊，中午四个，晚上四个啊。啊、哦，那也行了，是不是？行，明天见了啊。